好，你炒房，你房虫哦，你垃圾，可是你把房租拉高哦，大家拍拍手，为什么？政府先拉高给我们看啊。你看现在的社会住宅，其实那些租金不便宜呢。它新房子是新房子，没错，可是同样一笔租金，你要在附近找个中古屋租，租不租得到？我跟你讲，一定租得到，连高雄都是这样。这又扯到什么社宅的自偿性的问题，它总不能盖出来以后永远都在烧钱，是个大钱坑嘛。那就变成说，租金其实是蛮高的。在这种情况之下，市场连社会住宅都在收以市场来说相对比较高的租金，所以租金是可以涨的。那如果你是房东的话，接下来是怎样？照规矩来，那你就简单试算一下说，我的成本大概会，反正你就往最坏的地方想，对不对？租客会去报税，好，然后我会变身成公益出租人，然后怎样，然后我的店价也不能乱收，不能用喊的什么一度多少钱哦，那就是真实的就是照算哈。那换句话说，你身为房东，你不要去赚那个店价的溢价了，没什么好赚的，赚出来的小钱。有一个明哲保身的方式，就是大概我说套房啦哦，就是这组租客退租以后，下一组租客的话，你直接每个月加1000块吧，就这样。那你一年就是多12000嘛，那你多12000，应该什么成本你都平得掉了。2025租赁法规重大变革，房东与租客必知的3个重点。先说结论哦，现在易收电费跟阻止租客报税是会被政府罚钱的哦，你千万要小心，不要再像以前一样乱搞了。嗨，我是买房阿元，订阅买房阿元，我先祝你老了有房也有钱。我们上一支影片聊了预售屋可以不装潢就出租吗？如果你还没看过的话，可以看一下。那今天我来跟你讨论2025的租赁相关法规的变化。那这一集我们来讲房东必须要知道的住宅租赁相关法规的调整哦。那先讲你应该有听过的，电费需要实支实付。如果你收电费是以度数计算的话，那你不能够收超过当期的平均电价，就是以前老房东那边一度电7块，一度电8块啊，现在是不行了哦。那如果你不是以度数计费的话哦，就是不能够收超过当期总电价。然后这个要划重点，台电也在网页哦，它有设置了住宅租屋电费查询专区，来让房客自己去查哦。那你就是 Google 住宅租屋电费查询，那就可以找到。那本项服务需上传承租人身份证明文件、完整之承租人住宅房屋租赁契约或住宅转租契约书，流程是比较麻烦，但是就是说你的租客哦，有心是马上查得到，因为他不需要这个房东的资料。好，那如果你不改善的话，政府有罚则哦，经通知后仍不改正者，可处3万到30万元的罚款。所以你一定要记得去改你那个跟租客收电费的方式，多少钱就收多少钱，然后就分算哦。然后大概就是这样，不然的话搞一搞，你遇到一个有心之人的租客哦，他去弄你，你就被罚了。然后你要知道，租金抵税新制也上路了哦，在今年的报税的时候哦，租金申报扣抵所得税的规定有改，本来是说列举扣除额12万元，那现在改成特别扣除额18万元，然后他有列一张试算的表。这图长得有点复杂，我就简单讲说，就是如果你是在台北市的话，你用旧制的租金抵税，那你大概是少缴1244块。那如果你用新制的话，可以少缴7756块，一来一往就差了6512块。然后你在新北的话，你用旧制的话少1144块，那你用新制的话是少缴6976块，差的是5832块。反正就是这样，就是新制比较有利哦。那所以对房客来说还是会比较有感觉，并且他也制定了罚则哦。罚则就是出租人不得限制房客申报租赁费用支出，经限期改正仍不改正者，依消保法规定，最高处50万元罚款，并按次处罚哦。你看，就是说租客现在有房租，然后他就把房租拿去抵税，然后就会变成你房东哦，你就暴露了出你有收那个房租嘛，就是一个收入来源嘛，就会并到房东自己的综所税里面。所以传统都是叫房客怎样，你不要去报税。现在的话，你去阻止人家报税的话，列出代志哦，就这样。好，然后他也弄了一支电话，叫做住宅租赁纠纷咨询专线，专门给房客打的这样。所以最后你要知道，政府就是要在查隐形房东啦，势在必行。这真的算很大的动作哦。政府的各种法令、跨部门、跨部会的这个法令跟罚则都一直爬起来哦。那现在看起来还是有手下留情哦，因为他罚款的前提就叫做经通知后能不改正哦，就像捷运啊，说不能吃东西你就吃了哦。那第一次是怎样？也不是直接罚你钱，第一次开劝导单哦，
就这样。好，所以你会一次免死金牌就对了。但如果你就是这边通知以后你不改正又被抓到那就直接开罚就这样。所以如果你经通知后你就改正了，那也罚不到你啊。先说我没有鼓励你去弄那一张第一次的免死金牌你就搞得好像我在叫你说你这都不要改，被抓到再说，不是这样我一直都提倡说做个诚实纳税的好房东那我只是提醒你说现在风向变了，现在政府就是要来抓隐形房东所以透过各种方式等于是鼓励租客去跟你申报嘛，去举报你就对了，这个房东没缴税他没有那么直接说叫租客去举报房东没有缴税来拿钱，没有这样，而是说租客你在那边缴房租你可以拿来抵这个税，那你就报出来，然后要上传那个你的租约地址什么的就会出现了那就是说这个房东把这个地址的房子拿去出租，好，那接下来就有路径可以去查这个房东到底是有没有诚实纳税了，就这样并且他也完善了租金地图，我觉得这个是好事情啊，就是至少政府现在是怎样，是把规矩都讲得清清楚楚没有要让大家在那边猜，就是边做边做，突然有人被罚了也不知道为什么，然后出来讲，然后搞得大家很恐慌这样，而是说就是先把罚则怎样都讲清楚了2025年要怎么做都讲清楚了那我们房东就是配合不然呢你要怎样，你要跟政府单挑对干你觉得你的胜率有几%就这样。那我未看先猜未来这几年的房租就必须要上涨了因为以前很多因为房东的好好先生那些老房东他就没差，那些被隐藏起来的成本现在都被摆在台面上，然后造成那个房东的各种成本，他可能是税务的成本，可是他被罚钱的成本，所以说接下来应该会来迎接一波那个租金稳步上涨的时代就是这样。例如说以前的老房东就在那边半威胁半恐吓说你不要报税因为不然的话我的税金会跳趴，我跳趴以后那我就要涨你的房租了大概以前说辞都是这一套。那现在政府挺租客那政府的说法是你就尽量去报税，那个后面的后果是政府来帮你对付那个房东，就是这样。好，所以房东呢，防范于未然就是怎样，等这一组租客退出以后他就要先涨房租啦，对不对？要把他可能的成本都要摊提进去来涨房租或者是说现在的电费要按那个平均的电费来计算，这也很不好算那公共区域的电费怎么算然后这个隔套收租的大家都是用电热水器，那个电费要怎么算很麻烦如果是用天然瓦斯那一样是接到各间去用那个天然瓦斯来烧热水澡的，那你要怎么拆天然瓦斯，各种问题所以房东最简单的做法是什么？就是把房租拉高就这样，把房租拉高，把一些有的没的很难拆算的东西都直接摊提进去，然后电费你要照算就照算就是这样那这件事情其实也是政府同意的因为政府没有出台一个什么政策来约束说你这个隔年的房租不得超过原先房租的10%的政策之类的嘛，并没有嘛换句话说，你手上有一间房子，然后你要出租然后你的月租金开1亿2000万，那都没差，这都是合法，只是不会有人来跟你租而已政府现在并没有去限制这个东西，那他就是暗示你说，反正这些隐形房东们你们皮绷紧一点该收的我要收到那该涨的我也没阻止你去涨，我也没有鼓励你去涨，反正就是这样所以我会建议你，如果你是房东的身份你该涨的你就要涨那政府就害不到你这样。那如果你是房客的身份，你要考虑要不要买房子的话，种种迹象都来显示说，你最好还是认真考虑去买房子，因为未来的房租会越来越贵，而且规矩越来越多，会对租客的身份越来越不友善这样。然后对房东的话就是按规矩行事对房东也叫做变得不友善，但是你按规矩行事就没什么问题。他也没有去像一些欧美国家去限制说房东你不可以收租金收到什么程度，不然就违法，并没有他就你要涨就涨。对，我主要就是要去让这整个居住租的环境公平正义。对这几件事情先讲，不然怕忘记。就现在不是房地产吹冷风嘛这已经是事实了。那我自己的观察是这样跟你分享一下。先说台北台北市、新北市。那台北目前依然持续在成交那成交的行情没有特别的高，也没有特别的低，就行情这样。只是说现在的买方分布已经变成说 50% 是自住换屋那 50% 是财富传承，投资客几乎都离开台北了。那我想这个也不赖嘛，就没有投资客在那边恶性炒作那前面讲到那个 50% 自住换屋，
自住换屋很重要的考量就是小朋友的学区所以蛋黄依然非常坚挺那 50% 的财富传承那财富传承讲的就是就天龙人嘛有钱的天龙人，那通常都是怎样？长辈就是看生几个小孩，然后每个小孩一人帮他们买一间这样要给小孩的这种属性，所以他那个也没有要投资，也没有要炒作啦，就是保值就好财富传承那你有钱，你要放在全台湾最顶尖的房地产市场来自住换屋或是财富传承都可以只是说现在成交在4500万以上已经是目前的常态我居然还有观众去买超过1亿的大安区房子，然后他们说我台北前辈的团队服务是非常的顶级他们的家族很满意这样对，所以你要看那些财富传承用的房子或者好学区的房子你就加我前辈的 LINE 小老鼠拜台北，小老鼠买台北这样加了你就看到他的大头贴那个是助理在顾的那他们会不定期的 po 这些房子给你参考 OK 那讲完台北讲高雄高雄的情况是也一样市场降温那之前的乱买乱出价族群就不见了，我认为这样很好，因为这样子我们就可以专心瞄准重大建设，就比较不会有那外行乱出高价的乱，你知道。那自从我拍了会员影片我会员影片不是都会拍重大建设嘛，那陆陆续续我拍了高雄的重大建设有楠梓台积电到凹子底3大开发案，富邦凹子底 BOT 案，到71期4地重划，新高雄火车站，到亚洲新湾区你们观众很奇怪我拍一个重大建设，你们就跟着买一个重大建设附近。高雄我是很有信心没想到说这个观众好像比我还有信心买的比我还贵，买的比我还多真是蛮夸张那看好高雄，你瞄准重大建设就找我推荐的台湾房屋美术之星店那在高雄你要卖还是要买那你就给他们一条龙就好了，就跟我一样，我过去10几年都是他们处理的，这是真的那我付的中介费这样子加起来早就超过7位数，那你看我还是愿意推荐他们就是真的很没问题嘛很专业很 OK。 他们的 LINE 是小老鼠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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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小老鼠5个 go那他们有答应我说会 po 在这支 LINE 的房子是都会挑过就是专门给买房阿元的观众，那这些房子都怎样，都适合自产，也都在重大建设旁边，你可以加那个 LINE 来看看高雄没有台北那么贵祝你自产顺利，来高雄玩得开心，赞赞。好，那讲八卦就是说我是乐见其成的因为你有在做房地产，你就知道说台湾的租金水准真的是被压制很久很久了。近年来叫做已经有大涨一波房租，但是你去看那个先进国家，但先进国家有先进国家的税制但是你回观台湾的房价跟房租，这是很不对等的事情，所以我个人是支持政府去查这些隐形房东的某种程度上来说，我也是隐形房东我几间也是隐形房东，那我接下来都会照规矩去做调整，就这样。好，然后房租涨就涨嘛，就这样嘛。好，然后整个市场口味就会越来越一致就你接下来很难找到那种老阿公，然后那边出租随便租，3房2厅还在那边跟人家租5、6千块高雄很多他就觉得说年轻的时候买房子就租人，就是租这个价格，那一直以来都这样通常那个房子也很难有问题，就是会被人家一租租10几年这样，因为房租超便宜的嘛。 OK 好，那现在的变化就是说 OK 他老了，他继承给他儿子女儿，他儿子女儿就会回归市价就是这样。那个租10几年的租客，那个儿子女儿叫做关我屁事他就不会去考量那个人情他就觉得关他屁事，他就是要收到那个市场的价格，然后他按规矩来，因为政府已经带头示范了给我们看，叫做说你把房价拉高去卖给别人，好，你炒房，你房虫你垃圾，可是你把房租拉高大家拍拍手，为什么？政府先拉高给我们看你看现在的社会住宅其实那些租金不便宜呢，它新房子是新房子没错，可是同样一笔租金，你要在附近找个中古屋租不租得到？我跟你讲一定租得到，连高雄都是这样。这又扯到什么社宅的自偿性的问题它总不能盖出来以后永远都在烧钱，是个大钱坑嘛，那就变成说租金其实是蛮高的。在这种情况之下，市场连社会住宅都在收以市场来说相对比较高的租金，所以租金是可以涨的。那如果你是房东的话，接下来是怎样？照规矩来，那你就简单试算一下说我的成本大概会
反正你就往最坏的地方想，对不对？租客会去报税，好、然后我会变身成公益出租人，然后怎样，然后我的店价也不能乱收，不能用喊的什么1度多少钱哦，那就是真实的就是照算哦。那换句话说，你身为房东，你不要去赚那个店价的溢价了，没什么好赚的，赚出来的是小钱。有一个明哲保身的方式，就是大概我说套房啦哦，就是这组租客退租以后，下一组租客的话，你直接每个月加1000块吧，就这样。那你一年就是多12000嘛，那你多12000，应该什么成本你都平得掉了，然后你就是照规矩来，这样就对了。好，那2025哦，我个人认为也算是牛刀小试而已。接下来真的要积极的大范围的去裁罚去干嘛应该也是等这2025的施政一整年下来，看看会遇到什么问题、什么状况，会不会这样一弄，然后房东又去找议员，然后搞了公务机关很难做事等等，有的没的东西都排查了1年以后，接下来就是可以大刀阔斧了。换句话说，现在在做的事情，并不是表面上看起来叫做租金要上涨了，而是怎样，政府要让这整个市场的租金回归正常而已它只是要回归正常，因为现在真的是被压制，畸形的压制很久了。也不能讲罪魁祸首啦，反正市场现在就是这样，就是一大堆老房东还在乱租还在乱租，等到他们去交给儿子女儿去管理全部都回归市价，全部都照规矩来，那你租客的身份就会很辛苦了。一样，如果你有机会成为房东，自己买一个房子的话，那还是要往这条路去前进，会比较理想。不然你看，我们换个角度想2010年的房租跟2025年的房租这15年来你还没退休啊，对啊，那同样再加15年，2040的房租会发生什么事情？对啊，所以我是建议还没房子的还是要赶快把房子买起来那已经正在收租的房东接下来要干嘛？要照规矩来。其实认真说，那个被罚也不会痛但是就不好听，不光彩那我们就是照规矩来就好，顺势涨价。假设你算一算你的房子在出租，然后因为一切要照规矩来然后你算一算你每个月多的成本，我乱讲可能552块，那你要怎么做？你就是房租直接往上拉1000啊，就是这样然后放在市场中待价而沽，对租客好一点。你把你的软体硬体升级以后，顺势拉高租金，然后一切照规矩来，这未来才是房东在租房子的常态真的是这样。首当其冲的就是都在乱搞的那个房东，我个人认为有2种房东，第一种是学校附近的老房东。那个学校附近的老房东就是可能自己也住附近然后就是跟学生用讲，什么东西用讲的，也没有白纸黑字，他就说电1度要多少钱，然后都乱搞啦。我们做学生的时候租过嘛，那个老房东，你跟他讲什么住宅租赁管理办法，屁啦，他根本什么都不知道，他只知道说有空的房间可以住学生就这样然后晚上太吵要过来骂人，那大概就是这样而已。好，这种房东被罚个1-2次就乖了那第二种房东跟我们一般的市场比较无关，就是那个去租工业区的，跟公司签约的那种。工业区会有一个需求就是他会需要1个透天2个透天，或是那个一个社区里面的电梯大楼3房2厅4房，他们都会租来干嘛？全部摆铁床上下铺的那种，他要做外劳的宿舍。当然我们在都市区不太会遇到这个情况，可是工业区很多，真的是很多。那些公司工厂他们就会来外面去租，就跟房东租说这个我要用来做宿舍，然后那个房东自己也不住那里，他觉得算了没差那租金又比较高，就给他这种我们就不提了，因为这个对那个一般主流的租赁市场来说，这个影响很小，人数也很少。接下来总之记得结论就是你是房东，你接下来要照规矩来。如果你觉得超级麻烦，就是我就不会用嘛，怎样又有事怎么有没的然后很烦的话，那政府也帮你准备好一条路，就是你要去找代租代管业者或包租代管业者就是这样。你换个角度看，叫做土地厂商嘛但是其实它是在创造一个新的产业包租代管这个行业以前就有了，但是不是那么的规范。现在的话，包租代管业者，我个人认为执行起来也算相当成熟了我有跟几家见过面开过会，我个人认为是还可以啦只是一些极端的情况还是模棱两可就对了。但是不可否认，政府帮你准备的路就是这样，隐形房东全部用租客报税的方式全部查出来以后，政府到底想怎样？他想要逼这些房东全部都签给包租代管业者，然后变成社会住宅的正级数字。这盘棋在我看起来应该是长这个样子所以看你了都可以。然后现在又加了什么囤房税嘛所以如果你房子很多，你全国归户你超过4间，你可能有10几间在收，这种人很多10几间在收租的话，政府的各种暗示，这个盘面看起来就是要你去参加社会住宅的政策，
这样你的那个税金才会大幅的降低。那你就交给包租代管业者，然后你就不用管了这些什么电费拆算什么你就不用管了，全部都是那个包租代管公司去帮你处理好。政府在做这个新的产业出来，天下杂志还是上周不是也有专题报道嘛？明星产业包租代管就是真的是因为近年政策产生的行业，这个竞争也算激烈。那我看起来，你现在敢去开包租代管公司当然有那个素质堪忧的。但总体来说比较大间的执行起来都还算蛮到位的都还算蛮到位的。我自己都会认真思考一下，将来我顾不了那么多房子，我是不是就真的就是甩给那个包租代管的公司来看？我现在等另一个前辈跟我讲，他房子比较多啦，然后就是被税金有点逼到了，就这样，因为他不是只有房租的收入，他还有本业工厂的收入，他都挤在一起。我在等我那个台北前辈。他现在在谈那个包租代管，然后在试算说他一年可以节税多少钱，听说很厉害如果真的可以的话，那就不得不去跟包租代管公司配合。你跟包租代管配合，什么事情都没有，政府怎么罚钱都罚不到你。政府就是想要大家隐形房东浮上台面，然后去跟包租代管签约，大概就是长这个样子，参考看看。